1749年1月8号，有一艘荷属东印度公司的船只阿姆斯特丹号开启了它的首航。不过，在短短的3个礼拜内，它遭遇了许多的不幸。它的船上有300位船员，他们感染了瘟疫，引起了暴动，船只遇上了风暴，然后迷失了航道。最后，它在英吉利海峡搁浅沉船。不过，它不像铁达尼号一样断开碎裂，它缓慢的下沉，成为了18世纪沉船中最完整的一艘船。我们可以看到它船上完整的结构，也可以看到船上所载运的所有物品。除了金银之外，我们还有看到日本的枪械、中国的罗盘、美丽的瓷器。当我访问这个海事博物馆的时候，我不禁问自己：一艘荷兰的商船上面怎么会载着我阿嬷家的碗呢？原来，在15到17世纪是欧洲历史里面地理大发现的时代。在那一个时代，欧洲列强他们开始远洋，他们开着船绕过了非洲，抓取了非洲的奴隶。然后来到了印度种植香料，接着再拿着香料来到了亚洲，交换瓷器、丝绸、茶叶等等。在这一场贸易里面，福尔摩沙台湾当然扮演了非常重要的角色。而这样的一场贸易，也让我们想起了荷西殖民台湾的时代，以及乐然遮城的故事。在过去的几年里，我们制作了一款数位台湾史诗游戏《小猫》，我们重现了100多年前的台湾。我们在游戏世界里建模、盖城市、写历史故事、做关卡。我们甚至开发了一整套的武功系统，描写平民英雄的故事。不过，我们慢慢的发现，游戏不应该只是数位游戏。儿童的游戏就像成人的活动一般，非常的重要，值得我们的重视。儿童的游戏就是他们生命的核心，他们在游戏之中互动。儿童的游戏环境必须允许他们有更多的人际互动的关系，也必须允许孩子们可以在探索之中学习。我在大学里面教学习理论。我们熟读了许多的学习理论，那其中包括了情境学习、社会认知、建构主义等等。不过到了最近，我才慢慢的可以体会，老师跟我们自己常常说的，什么叫做不要只是坐着，要互动；不要只是阅读，要参与；不要只是听讲，要探索；那不要只是思考，甚至要建构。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呢？我们用着这样的一个概念，开发了一套我们叫多媒体复合式桌游。在这一套桌游里面有4个我们称 NISE 的教学方法，它里面包括了叙事、研究、策略以及探索。那我称它为 NICE 学习法。在 NICE 学习法里面有4个非常重要的元素，它包括了学生、同侪、物件以及行动载具。在学习的过程里，学生必须开始互动、沟通，然后形成概念，然后透过动手操作的过程里面，重新建构知识、管理人、事、物，进行合作学习。然后他们透过观察别人的策略，开始统整自己所知道的事情，然后才进行下一回合的探索。C Formosa 这样的一个循环，也就是我们使用复合式桌游带领孩子看见福尔摩沙的历程。我们带着这一个概念，设计了许多套的桌游，其中有一套我们称作香料航道。在香料航道里，我们有电脑版、有手机版、有桌游版、有手机融入桌游版，孩子们都玩得很开心。他们的学习成效也非常好，不过我们总觉得少了一些什么。我们少了人际的互动，好像合作学习可以更好，可以更多。因此，我们把这个游戏的大地图放大50倍。
它就像一间教室这么大。在这个地图上，我们开始进行我们的游戏。小朋友们分组扮演欧洲的各个国家，在地图上各个国家的殖民地都用颜色表示，还有香料的这些产地。那孩子们会拿着机器人当作游戏的物件进行游戏。游戏的一开始，各个小组他们先抽取任务卡，在这个任务卡上面会标注3种香料。第一种香料是所有国家的殖民地都可以获得的，第2种香料是只有单一国家的殖民地可以取得，而第3种香料只有其他的国家殖民地可以取得。那借由这样的一个交叉关系，学生他必须合作或者竞争，他们可以去交易买卖、结盟，或者是看对方不顺眼就攻击、打仗、抢夺。依据每一组所抽到的任务卡的特性，他们进而选取他们的国家，他们最想要的国家，最想要扮演的国家。当然，因为各个欧洲国家他们的国力不同，所以他们船只的能量也都不一样。荷兰的船最快，英国的船最强，西班牙的船最大，葡萄牙的殖民地是最多的。那在这样的一个条件限制之下，每一个国家他们可以开始选取他们船只的物件，包括船体、船桨、桅杆以及武器。那在这样的一个物件的选择之下，那他们就决定了他们的船的各种参数，包括运行的速度、运行的次数、载货量，甚至是攻击力等等。有了这些基础设定，孩子们开始进入游戏，他们用电脑撰写积木程式，控制机器人进行游戏。积木程式很好学，连国小低年级的孩子都可以非常简单的上手，短短的几个小时，他们就知道怎么样用积木程式控制机器人。当游戏进入了战斗，孩子就用遥控的模式控制两台机器人进行战斗。在游戏的过程里面，孩子可以用他们所取得的香料去换取武器，然后装备他们的船只。为了让孩子在这一个复杂的游戏里面顺利的可以进行，我们规划了一整套的课程，让他们去学习。这套课程从不插电的程式设计、运算思维，一直到电脑的程式设计，再接着用程式去操作机器人，最后融入了这个运用数学的运算以及空间的概念，带领他们规划航道。这样子，孩子可以贴近他们的机器人，让机器人成为他们学习的伙伴，一起在大地图里面遨游世界。这样的一套游戏，我们把它带到国小去。当然，孩子跟刚才各位一样，觉得非常的新奇。我们依据每一个学校的需求，把孩子依据他们的性别、年龄，还有程度等等，进行适性的分组。而每一组，我们分配给他1台电脑跟1台机器人。孩子们每一个小组扮演一个欧洲的国家。在每一个国家里，每一个孩子也都扮演他自己的角色。年纪小、能力比较不好的孩子，他们可以上到地图里去做实地的勘察、计算、测量，他们是整个小组里面的领航员。能力强的孩子，他们可以坐在电脑后面控制电脑，他们是整个组里面的掌舵手。当然，每一个孩子他们都有自己的角色。在每一个组别里，我们可以看到孩子在游戏里非常的专注，他们会互相合作，他们会讨论策略，他们自己做船、彩绘船、做武器、装备他们的船。他们讨论策略完，他们要解决问题，他们思考，他们观察，他们进入游戏。在活动里面，在游戏里面，他们沉浸，他们投入。
在游戏活动之后，他们因为达成了成就而感到高兴，具有成就感。这些孩子的能力可以在短短的时间里面快速成长，他们甚至可以当作小老师，在教师研习营里面教导自己的老师。这一个游戏，我们当然也把它带到了偏乡山地的国小，在山地的国小也一样，他们跟城市的小朋友一样的可以进入游戏，而且在时间的限制之下，我们更甚至发现很多零基础的孩子可以很快速的进入游戏的状态。但是不同的是，山上的孩子他们更具有群体的概念，他们不仅在自己的小组里面去工作，他们更喜欢串门子，到别的国家偷策略，看看别人在做什么。他们上课时很开心，他们可以动手做，他们会进入沉思，进入观察，他们非常的投入、专注，思考自己的小组、自己的国家怎么样赢得这个胜利。他们参与，他们不仅仅是坐在那边听讲，来到了游戏的核心。他们成为了整个学习的主体，就在我们游戏跟课程的中心里，成为主角。他们在游戏的过程里面非常的开心，非常的激动，会大吼大叫，会吵吵闹闹。他们甚至互相叫嚣，互相的挑衅，来吧，来打吧，我们来打吧。他们大声到隔壁的在一群在开会的老师们都过来一探究竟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。他们发现孩子们进入了另外一种学习的文化，孩子们有各种各样的情绪，他们紧张，他们激动，他们开怀，他们专注。这是一组在最后在游戏胜利的小组，他们互相拥抱、跳跃、欢欣鼓舞。但是更让我们吃惊的是，其他的孩子也同步跳起，大声欢呼，不管输赢，他们都融入在里面。我们在想，应该不是输赢让他们欢呼，应该是他们完成了任务，应该是他们享受了课程。不管输赢，孩子们自己手牵着手，没有老师的指引，他们来到了课室的中间，席地而坐，一个牵着一个，来吧，朋友，来吧，我们一起来到这里。他们相拥，他们唱歌。这一刻让我们都非常的难以忘怀。这只是一个3小时的课程，就好像一个3天的营队一样，他们难以忘怀，也让我们印象深刻。这是一个从 STEM 到 STEAM 加入 Maker 的课程，我们称它为合科教学。我们把以科学为主的 STEAM， 包括了科学、科技、机械、艺术、数学的这样的一个概念，再加上以人文为基础的概念，我们叫做 CHARM， 里面包括了文化、人文、探索教育、阅读以及制造，形成了 STEAM CHARM， 我们称为合科教学的魅力，来带领孩子。每一个孩子其实他都是一艘拥有桅杆的美丽的战船，美丽的商船。但是我们希望合科教学的这个力量可以成为他们的蒸汽引擎，帮他们加速，带领他们往前探索，航向世界。谢谢。